迎宾灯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奥博。我今天要来开箱我国小同学的家。他家呢是捷运站走路10分钟内会到的森林宅。家里呢扣掉阳台，大概室内是21平，然后是一个小3房的格局。我朋友呢他很狂哦，他超会 DIY 的，家里面有很多的家具都是 DIY。那他的装潢预算扣掉软装和家具，大概是50万以内。我这次呢会想要来开箱他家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他家的建商是超有名的建商，有名在哪呢？就是很会挑地点，然后格局都很好，所以我今天就来看看是不是像传闻中说的那样。我朋友买的是 B 系列的建案，对于他买完之后呢，建商还有一点点想法，我会放在最后的 Q&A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赶快来开箱吧。我们现在呢就在它的玄关，我朋友跟我一样，就是买房子都会想要选有玄关的。这个狗还在吗？还在啊，我好好。挡电箱的吗？对。所以你们就是挂了一个画，是定制。对，虾皮定制。他选了一个这个智慧门锁，因为他们建商附的门好像就不用自己推，它会自己关的。然后它这个锁呢，还有搭配它的智慧开关，所以呢，它一开门，整个室内的灯就是会直接亮，我觉得这很方便。然后它玄关呢，是因为还蛮深的，所以呢，它可以两边都做一个鞋柜，是直接买现成的。那个好好生活的，我可以打开吗？可以啊。深度大概是35公分，然后呢可以放得下两边加起来大概35双左右的鞋。然后他们是特别选这种下面是很像吊柜造型的，因为这样子入门拖鞋很方便。他们有养狗嘛？那我有问为什么我这边就没有做落成区，还是保留建商附的 SPC？ 因为如果要把它翻掉再重铺的话，就预算有一点超出范围，所以他们还是保留建商原本的地步。其实 SPC 应该还算是好清洁，因为有狗的话可能打翻东西或什么的，它也是有防水的。那狗狗的活动区域是在这个地方。对，这边是它吃饭喝水的。他们养的是超大只的哈士奇。入门呢，这边它是一整个都是那个 IKEA 的 PAX 系列，然后这边呢，他们是做2个无衣柜，老公跟老婆各一个，因为老公的东西很臭。所以呢，他要自己单独一个。这2个都是无衣区，然后下面是抽屉。对，抽屉是放什么啊？就是一些个人用的小东西，出门必备品。出门的时候才发现，袜子没有穿，拿袜子，然后就不想要再走回主卧拿。对。那这里面分隔板呢，也是 IKEA 的，就是它原本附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那是晚睡到症候群。所以你有晚睡到症候群？对啊。国小认识到现在都不知道，而且我今天才知道它有地中海型贫血。我的袜子啊。不臭洗得很干净。这边有一个连身镜，然后我朋友说他们这个是有设计过的哦。你看像这样子打开，然后在这边的人呢也可以照镜子，然后不会影响他们拿备品。这边全部都是备品吧？对，就是常会比较高的东西，像狗狗擦脚的啊之类的。整座做起来呢，他们这个深度是60公分，大概是3万多块。可是其实真的很少人会把 PAX 放在门口，大家都做衣柜，他们很重本。你们这边多宽啊？195。这个195，你说最深的地方？对，195。哇，这195很宽都可以当一个房间他们家全部的灯泡都是自己挑的，尽量选那种智慧灯泡。Hey Siri， 打开所有的灯。关掉所有的灯。它反应很快这个呢就是他们家的玄关。然后我上次来参观的时候呢，最惊讶就是他们家的客厅是2面开窗的，这个景色真的超棒的，全部看出去都是那种森林的感觉。但是呢，因为屋主说他们很多的预算全部都是留在客厅，所以我们就先看房间。他们切分公司领域是用这个格栅，因为他们这个还蛮稳的，所以刚刚就问了一下，他们的5金是用进口的。之前有听说台制的话，它没有那么稳，这格栅就是很容易有风啊或什么就会晃动，所以这进口的虽然比较重，但是它比较稳。送来它是实木贴皮的，然后我朋友说他们觉得还是有一点粗粗的，所以呢，他们就自己在一个廉价把它稍微用砂纸全部刮过，上木漆漆，所以现在看起来质感超好的。但是如果再给你一次，你会自己用吗？不会，对不对？就是给油漆用，大概5000块就可以搞定。他们2个用了4天那这格栅做多少钱？3万多。你也是重本对啊。
为什么3万多还不能叫师傅磨啊？那个就不是木工的工作，后面要再处理的话是油漆处理。哦。一方面是防止那个狗狗进去，啊，狗会不会去啃？会吗？还没有，现在还没。目前没有。我可以教它。全家都是用超耐磨的油漆，对不对？像走廊啊、玄关啊，没有全部，有一些是那个建商附的，也是怕狗狗去抓。对，比较好清洁。那它真的有抓脏过吗？喝水可能会喷到墙上，然后就擦掉这样。泼咖啡嘞？泼咖啡应该擦掉就好了。你有泼过吗？没有，只有要试试看吗？我有陪茶，要不要？有一只很大只的狗狗嘛，虽然公司领域是分开了，但是还是怕狗狗会跑进来，所以它这全部的墙面呢都是用这种超耐磨漆，比较抗污。那时候呢，我们一起去看超耐磨涂料，然后它的业务是说没有看过啊，可是我觉得人的指甲好像还好，但可能狗的就是会有一点痕迹。不过我觉得算整体来说很好清理。这个建商就格局很好嘛，因为它的公司领域都分得很明确。像有一些人，像我，就是很喜欢这样子的感觉。主卧，我觉得它这间主卧算是还蛮大的，以这个小3房格局来说，主卧超级大的。这个呢是他们自己组装的，全部都是 IKEA 的衣柜，也是节省预算，加上他们全部都是自己 DIY 的，很厉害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化妆桌，这100，这边长度是300，还蛮深的。我刚刚有问为什么他们这边没有做一个比较深的衣柜，是因为这个走道其实空间比较有限。如果他做一个深的衣柜，他的衣柜对开门打开之后，走道就只剩下20公分，比较窄一点，所以他们还是选择在这边做一个45公分的柜子，然后把主要的一些服装移到他们的衣帽间。然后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高柜，跟这边放的是洗衣篮。进来呢，就是一间有开窗的浴室，我觉得超棒的，而且这个是看着山景洗澡然后也不怕被偷看，但是他们还是有贴一个防窥膜。朋友家就是很少挖那么多砍灯，然后他们主要的灯都是自己去买一些装饰性的灯啊，或是买 IKEA 的，这样子的氛围感还蛮好的，整个家比较有温暖的感觉。因为像砍灯如果太多，会比较像是办公室。这整面都是建商的油漆，对。你们觉得多系列的油漆怎么样？就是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点痕迹，师傅有做吗？这边没有，就是大概刷干净而已。如果不要戴眼镜，可能就看不太出来。所以你们是故意用黄光，就比较看不清楚。对，他们呢为了要节省油漆的费用，所以呢很多地方都是请油漆师傅，只有过期就刷干净。然后有一个很好笑的事情是，我刚刚就发现。为什么没有收尾？这个是为什么？改天吧，有时间再叫他来。这本来要新增插座吗？对，然后后来想说要省钱，因为如果你新增插座的话，就是都要再钻孔。哦，对，就会多一笔费用。你是不是跟我说你这个床架很贵？对，43800的床架，为什么你会选这个？因为那个后面是厕所，我们就想要就是床头直接靠到厕所的墙。哦，所以它有一个距离，然后后面可以放手机的。对，然后因为背墙可能长度也不太够，所以左边的话就没有床边柜可以放，所以所以只有一个柜子。然后这边是有那个插头，可以直接从这边拉出来。然后还有个斜角，就比较好靠背。滑手机，就躺在床上滑手机。你这个床是德国 A 码的。我上次有看到那个包装，它会很重吗？看起来很大不轻。我搬很动吗？女生可能也是可以，但是比较吃力。那它是那种就是卷起来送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它会附一个刀片，然后你就可以用它专属的刀片去割开，它就会自动就是膨胀。对。那这样你们如果之后搬家是可以再卷起来带走？不行。可以，你是 DIY 先生。它是有一点软啊。对，它偏软。那你觉得它包覆性怎么样？包覆性还蛮好的。我可以躺吗？可以啊。好，你老婆不会生气吧？你那时候试躺了很多间床垫吗？对啊，是蛮多间的。因为我觉得它的躺感确实是还蛮特别的，因为很 Q，但是它包覆性很好。
就是一开始虽然不习惯，但是躺个2、3天就好像蛮贴合自己的身形。这是独立筒。你说你老公，比如说他值夜班回来，然后要睡觉，不会感觉到隔壁的没什么特别的感觉，好像比之前那张床垫好。哦，对，之前那张是台制的。那他的枕头好睡吗？很好睡啊，还蛮好睡的。它是记忆棉吗？对，它就是跟那个床垫一样，就是蛮贴合你自己的身形，好像感觉蛮透气的，因为不会很闷的感觉。哦，因为它是石墨烯的。我一直以为石墨烯是智商税，我觉得有差就是像我老公比较容易流汗啊，我是比较怕冷，适合你们。对啊，床垫如果说不透气的话，你睡久，你知道男生那边可能就黄黄，对，很臭，对，自己都不会臭，就连人很臭。如果再搭配它的那个防水保洁垫，就更。你说这个对，很像内裤的那个保洁垫吗？对，就会比较好清洁。而且你们有买防水的，是因为有狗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啊，像这个没有框，对啊，那它怎么会睡一睡就滑下去？会吗？会吗？应该不至于啊。会吧，像我就有可能就这样。我是不会啊。对啊。刚刚我说，比如说你跟老婆吵架，然后就不想要碰到它，整个掉下去。他是建议说，如果你怕那个边框太软，可以买那种有边框包住的床架，像我们现在，对，他会把那个整个独立筒就是支撑住。哦，它就比较不会就是往外跑。对，我记得你们那时候看很多间呢，你们最后为什么会确定要选这个？哦，那时候去看德国 Emma 床垫，因为看到其他 YouTuber 说它是全球得奖最多、欧洲销售量第1的。听很多人说这比较软，然后我自己是喜欢硬床，所以我那时候没有躺，但是他们还是选这个。哦，因为它可以免费试睡100天，然后保固10年。它有10年保固？对啊，所以我觉得还不错。哦，好，那我决定呢，我要去跟他们要折扣码。如果大家呢有人跟我的朋友一样喜欢这种软 Q 床垫的话呢，可以去资讯栏看，发现你们家冷气用30的对啊，很贵吧？就是比一般的贵一点点。室外机是2台，然后客厅是1对，因为狗就要在哈士奇，对，一个1对1，一个1对3，这样子大概快19万。哇，你们真的是重本在冷气耶！50万里面呢有19万是冷气。那你们这个油漆，我朋友说他是 DIY， 然后这个窗框这边是他用外面剩的那个油漆自己涂的。为什么你会涂这边？哦，因为那个窗框比较容易脏。哦，对，因为底下会积灰尘。对，那你觉得好顾吗？很好清洁，就是脏了之后，然后拿湿抹布就是擦一下，它就掉了。它不会把颜色擦掉？不会。哦，那这样也蛮好的。他们家觉得采光超好的尤其是现在下午。这个窗帘是选Hunter的，跟我选一样。风琴帘最贵的。我觉得西晒真的很需要选一个好的窗帘，因为像我现在就觉得有点刚开始热起来，躺在床垫上还比较凉对。那我们现在来看第2间房间，这间是次卧。次卧原本好像不是次卧，对不对？原本是打算当做更衣室跟书房，然后后来变次卧。等一下跟你们说为什么。来，讲次卧。次卧这个是标准双人床吗？还是有加大？就是之前睡的那一张床。哦，就是你说会感觉到翻身的。对。然后这个床架也是之前，这是新床的。哦，这是新买的。它有透气孔。对。这个床架多少钱啊？1万。那你觉得这样子收纳够吗？堪用啦，就是因为这边只能放床的话，你上面没有再加，就是只能下面再多收纳。对啊，因为你们这间是没有做柜子，没有。然后这个是买一个简单的衣帽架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刚好是在门后面，不会太浪费空间。这边是150，然后这边是188，然后这边是170。对。所以这边其实正常来说，应该是可以放得下一个书桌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它这个算是一个标准的双人房对。他们说是买淘宝的木板叶，那它拉的速度会很快吗？不太快，还是不太好拉。那你觉得品质好吗？还可以啊，价钱 CP 值蛮高的，4、5千吧。如果你是买台湾的，可能应该1万3倍起跳。叫窗帘店装的吗？还是你们自己订？我们本来是打算要自己订啊，但是
还是不是很好装。这个冷气呢，这边有一个洞，像我就是不喜欢这个洞，但是好像有一些房型一定要有这样子的洞，才不会影响整个冷气的冷房效果。请摄影师兼设计师来回答一下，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它的高度不足，所以它上面至少要10公分的回风空间，然后深度也要50公分的回风空间。如果不够的话，它就得要挖一个洞，制造那个空间出来。对，其实它是也可以不要做成帽子的样子，但是因为刚好它旁边是他们的冷媒管都是走那个位置，所以你没有办法说不做成一个帽子，不然它就要选择隐藏式的，对不对？就是如果它要用隐藏式的话，它就要牺牲它的天花板的高度，通常要再下来至少30公分、35公分。再来呢，我们要看这间，他们是多功能室，但是原本呢应该是他们家的次卧，但是发生了一点小状况，来大家说一下，这是为什么会变成相反了？哦，因为那个建商原本附的图，它上面的宽度是188公分，所以就是可以放得下双人床。对，原本打算就是这张床188可以直接放过去，对。但是因为实际当时验屋的时候测量的时候，发现只有182公分，所以就完全放不下一张床。这个误差会不会有点夸张？你没有跟建商反映吗？没有，想说就5公分。对啊，但是5公分就是差别在可不可以放得下床。没错。所以这边放不下床，就只好把原本的多功能室跟次卧就整个交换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这个多功能室，它有什么功能？更衣间，然后储藏室跟书房。这边是更衣室，这边是储藏室，然后这边是一个书房，然后现在还有放一些狗狗的用品，因为他们这边还没整理，但我觉得这件真的有点太大间了，真的是建商很夸张哎，这件我觉得当多功能室有点过大哎，就真的是一个长条形的房间，如果再宽一点就好了。还好你们现在只有狗狗跟你们2个住，所以这样还蛮够用。对啊，哇，这储藏室好大哦，很够。对啊，可是为什么你老公的衣服会比你多这么多啊？我朋友其实是老公，然后呢，不知道为什么他现在没有要入境，然后还在那边紧张到整脸都红了，所以就换他老婆接受访问。哇，我们现在到厨房，然后这个也是有装人感应器，所以你只要进来，然后人都在这边，它的灯就是会一直亮。他们家呢，全部的开关都几乎都是智能的，所以不用去关掉。像我刚刚就去针，一直去给人家关掉。这个厨房呢是一字厨房，你们有做一个备餐台？对，那是也是 IKEA 的，这也是 IKEA 的，这个做多少钱？我记得 IKEA 好像是每个洞都要算钱。是那个钻孔的话，如果是有墙钻孔，就是要另外收，然后一个洞是30块。对。那你们为什么这没有 DIY？ 太难了，不是全部都要 DIY 吗？这个太专业了。所以这个做完是多少钱？大概含工钱大概19000。而且我觉得这备餐台深度还蛮深的那边是60公分。好大，我家只有40，所以那个电器都要调，因为很多电器都要留到42。如果要做，就要最好超过42，像这60就很够这种厨房啊，虽然是一字形的比较小，但是多一个备餐台跟电器柜的话，其实应该是还蛮有用吧？对啊，因为之前的房子是一字形的，备餐的空间就只有这个小小的而已。对，真的很小，而且你如果是有洗东西，然后放在上面一堆杯子的话，就根本就没有空间。而且你们没有装洗碗机耶？没有，现在还没装，还是你们之后会装？应该是不会因为只有2个人，所以要叫他洗的，他当洗碗机。对，再来就是这个，但是我觉得这是不是只有酷啊？它是敲有什么作用？对啊，就是好看用而已。你们真的会因为要看冰箱里面的东西，然后这样敲一下，然后看一下？这样很少因为大概都知道东西放哪里。对啊，因为我之前听人家说敲门就是防止你忘记里面有什么，然后你就敲，然后看一下，你就不用再把冰箱打开。说是省电但是我都还是会想要把冰箱打开。所以这边是冷藏，然后这边是冷冻，对不对？它是直立式的我觉得直立式的比就是以前那种你知道吗，很深的好用，它一层一层的，就买个分隔板就还蛮好收。这冰箱真的蛮深。90几吧，宽90几，对，然后深度大概70几。他们这上面因为原本是管线嘛，邻居说就常常会有那水声很吵，所以他们有请木工用那个隔音棉把它包起来，然后才封天花板。费用其实没有很贵，它这个地方才做2000多块，是木工良心价。但我真的觉得非常建议大家要做这件事情。如果你入住之后呢，你楼上有在洗澡啊，或者是洗碗用水，楼下真的是超级明显的那个水声，很吵。我刚刚发现这里有牙刷，
然后一问之下，就是因为大家都知道水很硬，水很脏，所以呢，他们都用这边的过滤水刷牙。我都没有想过可以这样子就是买那个滤芯，但是他们是直接用过滤水，更干净，很快就要换滤芯了，因为一直用。这个是什么牌子？没听，没听过，那应该很便宜，很便宜。OK。这个是他们家的第2间厕所，来看一下波系列的厕所做的如何。这个是他付的吗？哦，不是，那是我们自己另外在装的。好事多的，对，因为这没有窗户。对，那你觉得开窗跟用这个换气扇哪一个比较好？因为我看你们一间有窗，一间是用这个。如果没有窗，还是建议加装这个啦，就是干得很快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如果有的话，当然是都有比较好。因为我是觉得开窗的话，好像比较不会有味道，但是开这个的话，其实散的水汽还是散很快，对，但是就是还是会有一点点那个厕所的味道。我觉得其实他们家的。虽然这评价好像还好，但我觉得这瓷砖算是好看，然后它也是都是附透透的，对，没有水垢对啊，就是有贴躺平贴。对，青埔现在就是外送很困难，要清水垢也是很烦，因为像我常常出国回家之后，就会发现那个马桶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台北不会，就青埔就特别都有一圈粉红色，很可怕。桃园以南好像水垢都很严重。对，我之前听人家说新竹也很可怕，但是你们现在这样住进来也快1个月了，都没有什么水垢哦，对啊，都没有水垢。你们之前不是也住在青埔？哦，对啊，然后那时候水垢超多，清得很累，就是你还要喷那个特殊的除水垢的清洁剂，然后等再刷，然后刷都要刷很久。因为我其实自己有买那个美泽的，而且那清洁剂其实用起来都不便宜他就建议说，就是洗完澡直接冲水就可以了。他好像都还会洗完澡还把墙壁也擦干对啊，我是没有擦就是如果你没有擦的话，还是会有白白的。水垢还是会粘在上面，贴躺平贴很方便啊。洗完澡就是冲一冲就直接可以走了。你们家贴这样多少钱？贴这样子哦，2间大概7000多，然后加起来大概15000左右，比我家便宜因为我家那个玻璃很大片，贴完好像要快2万。但我觉得他们家的不算便宜，可是我觉得它蛮清透的。对啊，不太便宜，它算是贴膜界的爱马仕。是1分钱1分货啦，虽然不是很便宜，但我觉得效果真的是蛮不错的。我工作室之后也会贴，因为像它这个就会全部直接流掉，然后如果没有贴的话，像我家就是它的水不会散得这么快，然后就会变成水垢。你们不是自己贴那个防窥膜吗？哦，对啊，其实贴得不错只是上缘好像有一点，我上次看，对，就是凹凸不平。他有帮你们割平，就他看的好像觉得很看不下去，就帮我们把它割平。但是我觉得你贴得很好你其实可以去他们那边上班，因为完全没有起泡。真的吗？真的贴得很好。他们说平均可以用3年。3年，对，就是这个寿命是3年。对，那这样子，如果说你们一天就是省下10分钟打扫，然后2间厕所，这样是可以省蛮多时间的。对啊，我觉得蛮值得的啊，每天省下10分钟打扫厕所，那用薪水算，就是大概3年省下来的钱。如果以它的职等来算的话，可能就有省超过10万，有吗？嘘。再来这边是餐厅还有客厅，就是他们花最多预算装潢的地方。这个餐桌是几人桌啊？2人的，延伸后可以做到4人。而且我发现它这个其实还蛮好用的，我刚刚有用一下。那它是几公分？80乘85，然后打开可以最长到144。那这个也是同一个吗？的，这是 IKEA 的。对，这也是好搭对啊。吃饭很舒服因为这边看过去就是风景，然后他新买了一个这个音响，很贵吧？没有很贵。你是怎样？你之后是想要搬走是不是？因为你这全部东西都买的很贵，然后做装潢的反而没有做那么多钱。对啊，就是可以移动式的，之后还可以带走。是多想搬走。你这餐柜也是定做吗？还是买现成？也是买现成的。Mr. Living。对，居家先生。你觉得好用吗？还不错，对。而且它缓冲的这个就是还蛮 Q 的，还蛮顺的，整个很像咖啡厅在这个地方。还蛮 chill。你看我特地来这边办公。
哎，我发现你们家很多有风琴帘哎，两个，然后这个是台制的，那个是Hunter的。对，他们家呢总共有7个窗户，是7个吧？对，7个窗户，然后你们总共窗帘做多少钱？窗帘总共5万多吧，是有打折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我记得这个就蛮不便宜的。对，然后其他好像有用淘宝。对，就是我们主要就是主卧、客厅是用比较好的。那你觉得哪一个用起来好？它静音啊，Hunter 的比较漂亮，但是这个拉起来比较顺。对，是不是只有一边啊？你可以选它是要双边开，或者是上下拉。就是两边都有绳子，就是一边是上，一边是下。然后如果是只有一边有绳子，这边是上，然后手是直接碰下面这样推的。对啊，你也可以选上面是直接用手往下开的。对，这个应该比 Hunter 便宜吧？对，便宜很多，半价。对，超过半价，超过半价。但我觉得它颜色还蛮漂亮的。对，但是它是单层。哦，它单层，然后 Hunter 是双层的。而且我觉得这种森林宅就很需要把光线隔起来，对不对？因为有很多虫。对，晚上的时候那个蚊虫很多。那还好有弄因为你们原本不是没有想要用，原本想要用那个木百叶，但是如果木百叶的话，那个外面的 view 就被切割，就变一格一格的，所以还是这样比较好。而且它的遮光性应该比木百叶好，对，因为木百叶可能会漏光，对不对？而且蜂巢帘这样可以遮那个室外机，因为你们冷气室外机在这个位置。对，然后你终于回答到很重点的东西耶。再来是他们的客厅，这个是几人座啊？3人，208公分。这是65寸的电视，55。这个是55。对，为什么看起来这么大？可能它边框比较粗吧。整个电视墙到后面这边是多长？293，然后用55寸的电视。对，你们觉得还可以再大吗？好像这样就好了，差不多。这2个柜子是一样的花纹哎，对，它是同一组的。然后有甜甜圈灯，是去抢的吗？对啊，是抢的。直立纱帘，对，穿越帘。觉得用起来如何？还蛮漂亮的啊。但是狗会一直玩吧？对啊，就是它可以自由穿越。可是你们这样子不会因为就是晚上，然后这个透光虫就过来吗？会耶，就是它的遮光性比较差一点。可是我看你们这边深度还够感觉可以再用一个遮光一点的。之后可以考虑。朋友说他们会选这个房型，主要是因为这个房型是3面采光的。虽然它的客厅是面西边，所以会有西晒问题，但是他们也蛮喜欢西晒，因为西晒很漂亮。就是窗帘要选好一点，不然这 SPC 的地板就比较容易被晒坏掉。那你们这个油漆是油漆吧？还是那个是热土？会不会很贵？还好。我家做好像是1万多你这个多少钱？他就只收我们工钱。为什么？为什么那么好？为什么？不知道。他材料送我，材料是送的，所以只收工钱。他只收我工钱。这么好？而且工钱收我。我们2个不是同一个油漆师傅吗？为什么我的那么贵？然后他们这边的电视墙呢，没有特别去挖什么线啊、长线之类的，做一个比较省钱的方式，因为它的电视也没有壁挂，所以他们后面是用束带把它整理好，这样看起来还是蛮干净的。然后一些什么 Apple TV 啊，还有调节器啊之类的，就藏在这个电视柜里面。这个电视柜是有一个洞，可以直接接到后面的。其实买这种就还蛮省钱的。然后他们全家都是用有支援 Apple Home Key 的开关。Hey Siri， 关掉玄关灯，就是智慧家电部分。这个也是 IKEA 的，对，也是要用抢的灯。对啊，最近有点好。都买得到啊，我都买不到，我一直想要等这个但是最近都缺货。对啊，你们这个沙发也是那个猫抓布，对不对？对，猫抓布有。但是它比较不粘毛，它弄脏也好清洁。那你有弄脏过吗？还没有。那我可以帮你们擦。先不要。这就是我们这一次的新疆开箱。然后 ending 之前呢，我有几个问题想要访问我朋友本人。第一个问题就是，因为他原本也是住在青埔，你为什么会想要从青埔搬走？等一下青埔不好是不是？也没有，就是这边离我上班比较近。哦，而且搭捷运就可以到。对。你是几年前买的？2年前买。那这样1坪可以问吗？大概多少钱？
大概30出。30出？对啊，青埔应该买不到这个价格。对，青埔要买到田里面。你觉得这个建商的品质真的有像传闻中那样吗？有漏水吗？因为我看你验屋好像也没有漏水。户内是没有了，但是公设可能有一些。就难免，但是他们有积极维修吗？他们就是有在修缮，只是很慢。我的工作室跟他同时通知要验屋，然后我已经在开始装潢，都快装潢完了，他才开始复验，所以就是修的比较慢吧，对不对？但是会修，会修。那他有一直强迫你说赶快拨款之类的吗？也没有所以你是等到修完才拨款？对。那你觉得他有什么优点吗？这个建商？建商的优点嘛，就是价格便宜，然后它的选的位置通常都不错。我觉得第一点算很好。对。格局其实我也觉得不错。格局对也还 OK。那如果再给你选一次，你还会买这里吗？我考虑一下。是因为建商吗？建商吗？对，可能就不会选宝因为我觉得这边算是闹中取静，因为它离旧市区其实也不算远，然后后面又看到是一整片森林，很舒服。这边的优点3个跟缺点3个。优点嘛，就是工作交通方便，然后就是爬山运动也方便。你有在爬山哦？对啊，我会带我家狗去爬山。是狗要爬还是你要爬？都要。然后绿地多，就方便遛狗这样。那缺点呢？缺点因为靠山，所以蚊虫比较多，尤其晚上开灯的话。然后就是生活机能比较差一点。会吗？这边比青埔好吧？就看你是要什么样类型。外送。对，外送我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外送还可以，但水购一样多。水购应该有比较好吗？我觉得差不多。差不多。对。那再一个缺点，要3个，这样才公平。青蛙比较多。只听得到青蛙叫，白噪音啦，但是可能久了就习惯。好，再我问一个，因为你这样子也是算是自己统包吧？那你觉得容易吗？好像没有想象中容易，但是你要常常来监工了。因为你都特别请假监工。对，我都请假来。然后发现他们家的颜色搭配啊，都是用木色和白色去搭。朋友说，因为他们也是自己统包的，这样子的搭配其实是会比较舒服，然后耐看的。觉得你整个施工算是快耶，你大概1个月内就做完嘞。对，就是其实还蛮快，因为我做的东西不是很多。那你这样等于是你看50万，然后21坪，所以1坪大概就是2万多块。你觉得有超预算吗？差不多。那你可以跟我说一下，你50万是花在哪吗？冷气大概19。对，木工10。木工10，对不对？对。油漆大概好像，我记得你跟我说5万多。对，水电2万5。但是要加你自己买的灯呢，你自己也花很多钱买灯呢。灯好像2万。2万，然后再加，好像没有硬装了，就这样，对不对？其他就是窗帘5万多6万。对，差不多。真的是50万内。那我再问一下，你现在有没有什么后悔的？就是没有做客厅的天花板。对，因为天花板就是油漆比较不平整。对，应该说建商的油漆品质比较一般，比较不平整。对，所以包起来会比较好施作。而且你这样可以省通关的钱。通关超贵。你们原本说要把那个门换掉，就没有换。对啊。换掉那个门其实也蛮贵的。对，但是其实我觉得你们家现在这样打光，看起来就没有那么像蟑螂色就好像好蛮多的。其实不一定要换门。对，其实不一定。而且你们格栅隔起来，就整个这边看起来就好像大装潢过。对啊，就格栅也可以当一个端景的。然后我觉得他们家这个灯是全部的亮点。你这个灯是买灯罩而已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是黑的灯罩。黑的比较贵一点，比 IKEA 贵，比 IKEA 贵蛮多。但我觉得质感很好比 IKEA 好，因为 IKEA 看起来很像纸，你不觉得吗？很像戳就会破那种，就比较脆弱一点。对。但它这个就是有一点那种好像云彩纸还是什么的花纹，我觉得还蛮美的。它里面那一圈圈也是竹子，会不会很容易发霉？应该不至。那发霉再跟我说。其实我觉得这边比青埔还不潮湿，这边几乎冷气都开着，因为狗要吹。所以它还在。它去住宿。没有，现在没有出现。对。以上就是这次的新家开箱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、按赞或是分享给朋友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